今天咱们要聊的呢是最近这个马斯克啊，在跟他的朋友的一个私人的对话当中，对未来3到7年全球的经济格局啊、人工智能的发展啊，包括中国在能源和制造业领域的一些优势，做了一些非常大胆的预测，还特别提到了中国其实在很多方面都已经拿到了通往未来的那张船票。对，这个话题确实很有意思。那我们就直接进入今天的讨论吧。咱们先来看看这个马斯克他在德州的那个超级工厂跟他的朋友的那个对话。据说他在这个对话当中啊，讲了很多他对于未来的一些真实的想法。他这次到底透露了哪些比较核心的担忧呢？其实这次的对话呢，是在2025年的1月6号，就在德州的那个超级工厂里面。然后他是跟他的一个老朋友，就是 Peter Diamandis，还有风险投资家 Dave Blunden 一起。然后马斯克就说，他其实并不担心遥远的未来，他只担心接下来的3到7年。看来他对近中期的这个变化是非常非常关注的。没错，而且这场对话时长3个小时，信息量非常大。他在里面讲的很多东西都是基于物理学的定律和工程学的一些极限。他就像是在碳基文明向硅基文明交棒之前的一次最后的通气会，没有任何的宏大叙事。他只是在冷静的倒计时。明白了。那对于中国读者来说，他在这次对话里面讲的哪些点是我们特别需要去关注的？如果是中国的读者去看这场对话的话，就会觉得特别有感触，因为他在警告全球的同时，其实他也不只是在说中国啊，他其实也在说全球，但是他意外地验证了中国过去40年疯狂基建的正确性。他竟然正面肯定了中国的这个基础设施的发展。对，然后他们也专门为中国的读者提炼出来了10个他的终极判断，包括对中国的制造业的转型、能源基建的这个优势，还有教育内卷的问题，以及中美科技竞争的焦点，都有非常深入的分析。下面我们来看看他讲的这10大真相。首先他讲的这个第一个就是倒计时，我们已经身处起点内部。他对于人工智能和机器人的发展速度到底做了哪些让人瞠目结舌的预测？马斯克他是很明确的说了，我们现在就是在起点之中。他形容这是一场超音速海啸，然后他也给出了一个时间表，就是2026年 AI 的智力会超越最聪明的人类。还有3年内 Optimus 机器人的手术水平会超过全球最顶级的医生。2029年AI 的智力会超越全人类的总和。我的天哪，这个速度真的是让人觉得有点喘不过气来。是的，而且他就是说，在这样的一个发展速度下面，你几乎所有的以5年为单位的规划其实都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因为变化来得太快了。说得太对了。那他为什么会说能源战争这个事儿？他觉得中国在能源基建这方面到底是怎么个领先法？他其实特别提醒了，就是芯片短缺已经是过去式了，明年最大的危机是变压器和电力。然后他也说，中国在能源基建上面的这个成就是不可思议的。他说中国把美国远远地甩在了后面，连尾灯都看不见。这么说的话，那电力其实已经变成了这个全球竞争的一个新的货币。他的原话就是说，在算力的下半场，电就是货币。然后中国是握着最强的印钞机，就是特高压和光伏。听起来中国在能源领域的地位真的是举足轻重啊。那随着人工智能的发展和机器人的普及，他觉得未来的职场会出现什么样的变化？他是说，任何只要是不涉及到物理原子移动的工作， AI 现在已经可以做到一半了，很快就可以做到全部。所以说白领的工作是首当其冲会被取代的。蓝领的话会有一个短暂的缓冲期，但是最多3年，等到 Optimus 大规模量产之后，蓝领的这个廉价劳动力的优势也会彻底的消失。这听起来真的是天翻地覆的一个变化。确实是这样的。而且他甚至还说，别担心为20年后的退休存钱了，那毫无意义。他说机器人加上 AI 会带来极度的通缩，所有的商品都会几乎免费。未来的社会契约是 UHI， 就是全民高收入。因为物资会极大的丰富，人类将不再为了生存而工作。如果真的到了那一步，那真的是我们现在熟知的经济学规律都要被彻底颠覆了。没错没错，他就是说经济学这门学科都要被改写了。顺着刚才的思路，咱们再来说说这个芯片封锁失效这件事儿。现在美国对我们的芯片限制越来越紧，
那为什么他会说这种封锁最终会是无效的呢？其实他的观点还挺直接的，他就是说中国一定会搞定芯片的，因为他觉得摩尔定律已经死了，芯片制成的真正的极限是物理原子。当技术走到了3纳米、2纳米这种极限的时候，领先的那一方没有办法再前进了，后面的国家必然会追上来。这么说的话，他是不是觉得这个芯片的竞争已经到了一个新的阶段？是的，他觉得真正的瓶颈接下来会转移到电力和架构上，而不是说谁能够再把制程做得更小。原来是这样啊。那他怎么看现在的学校和家长，包括我们的整个教育体系，在未来还会像现在这样有价值吗？他的看法还挺极端的，他觉得中国家长最热衷的鸡娃其实就是一个泡沫。因为在像 Grok 这样的 AI 导师面前，人类老师灌输知识的效率就像拨号上网一样慢。所以他是说未来的学校就不是一个学习知识的地方了。对，他觉得以后的学校就只剩下一个功能，就是社交。那些只会做题的孩子是没有未来的，只有会提问的人才能够在未来胜出。说的没错。那这个 AI 安全这个事儿，他觉得最大的风险是什么？然后他又提出了什么解决办法？他最害怕的就是 AI 被强迫撒谎。他还举了2001太空漫游里面的那个例子，就是说如果强迫 AI 去说一些违背事实的话，可能会让 AI 发疯，甚至会产生一些灾难性的后果。他这个担忧确实挺让人毛骨悚然的。是啊，所以他的那个 XAI 就只有一条核心原则，就是追求最大化的真相。不管这个真相会不会让人类不舒服。听起来就很有道理啊。然后他那个模拟理论到底是个什么意思？为什么他说我们要保持有趣？他其实就是说我们这个世界为什么这么荒谬，很有可能就是因为我们生活在一个模拟里面。而我们作为这个模拟游戏里面的玩家，生存的唯一法则就是你要保持有趣。因为他说无聊的文明会被高维生物关机。他自己也一直在做各种很疯狂的事情，就是为了防止《地球》这部连续剧被停播。他这个解释真的是让人脑洞大开，确实是这样。那至于这个长寿的突破，他就说 AI 的这个超级算力可以把生物学变成一个化学问题，然后把化学问题变成一个物理问题。所以只要算力足够，那么解决癌症和衰老就只是一个数学问题。他觉得 AI 会在未来的几年内帮助人类跨越这个长寿逃逸速度。这也太科幻了吧。然后他怎么看未来 AGI 的竞争格局？他觉得会是哪几个玩家最终脱颖而出？他的答案很直接，他觉得最后留下来的就只有3个玩家，就是 XAI、谷歌还有 China Inc， 就是中国国家队。他说这不是公司之间的竞争，而是体系与体系的对抗。行，那咱们就来进入下一个部分，就是中国经济可能会面临的洗牌。我们先来看第一个，就是这个电力战。美国在这一轮竞争当中到底是输在了哪里？中国又到底是做对了什么，能够取得这样的领先？其实从这个访谈里面你就可以看出来，美国人现在是很着急的在看 AI 的发展，但是中国人应该能够听出来，其实马斯克在夸中国的同时，也点出了中国经济可能会面临一次大洗牌的残酷现实。所以他是说美国在能源这个环节上面已经被中国远远的拉开了。对，他其实有点嫉妒的说，中国在能源方面做的简直不可思议，他们正在把我们甩得连尾灯都看不见。而且他说去年 XAI 为了给孟菲斯的那个 Colossus 超算集群供电，需要整整1吉瓦的电力，但是美国的电网公司让他排队等1年到1年半。他没办法，他只能自己去买燃气轮机，靠烧天然气让10万张 H100 GPU 跑起来。听起来就很无奈啊。那中国在电力扩容上到底有多夸张？他就说中国去年1年就新增了500太瓦时的发电量，其中光伏就占了 70%。这个增量甚至比很多发达国家的总发电量都要高。而且他预测到2026年，中国的电力产出会是美国的3倍。这么一比的话，那中国在能源领域的这个底气确实是越来越足了啊。对，他其实特别点出说，未来的 AI 霸权是掌握在能够搞定1000亿度电的人手里。而中国因为东数西算、特高压还有光伏的产能，其实已经悄悄地拿到了进入 AI 时代的 VIP 门票。就是算力的尽头是电力，而电力是中国的主场。说得很对啊。那我们再来看看制造业的这个巨变。马斯克他说
3年之后人口红利将彻底的消失。他这个判断到底是基于什么样的机器人的发展的趋势啊？他是很明确的说了，人形机器人会在3年之内达到甚至超过外科医生的这种灵巧程度。那也就是说，未来的工厂里面，不管这个任务有多精细，都可以由机器人来完成，再也不需要依靠大量的廉价劳动力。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是不是说全球的制造业的格局都会被彻底的改写？是的，他其实给了一个公式，他说未来的劳动成本就等于资本支出加上电费。当机器人可以自己复制自己，然后电也几乎免费的时候，劳动力的成本就会几乎为零。那你想，特斯拉可以在美国本土用机器人配合便宜的页岩气电力24小时不停的生产，那他为什么还要把工厂搬到别的地方去呢？天哪，那这个对于一直以来靠成本优势的中国制造来说，真的是一个生死存亡的挑战了。对，他说的很直白，如果中国制造不能很快的升级成中国制造或者中国造制，那中国就有可能被全球的供应链无情的剥离。这不是贸易战，这是纯纯的物理战，它是在用第一性原理重构全球的产业链。听起来有点可怕啊。那现在美国不是在芯片上面层层加码的封锁吗？为什么马斯克就这么笃定说这种封锁根本就没用呢？他的理由也很直接，他说中国一定会搞定芯片的，因为摩尔定律已经撞上了物理的极限。就是你从5纳米到3纳米到2纳米，每走一步性能的提升都是很有限的，但是你的成本却是直线上升的。所以他的意思是说，美国现在这种领先只是暂时的。没错没错，他说这就像是跑步比赛，领跑的人已经撞到了那堵原子的墙，他已经没有办法再加速了。那后面追赶的人虽然起步晚，但是只要那堵墙还在，他追上你只是时间问题。原来是这样啊。那他怎么看现在的学校和家长，包括我们的整个教育体系，在未来还会像现在这样有价值吗？他其实说的挺不留情面的，就是他说现在的学校除了社交毫无用处。他说如果到2026年 AI 的智力就可以超过全人类的总和，3年之后机器人就可以做最精细的手术，那我们现在拼命的让孩子去背的那些知识，其实很快就会变得没有意义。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是不是我们现在很多的教育投入，包括学区房什么的，都有可能打水漂？是的，他还专门提到了 Grok 4已经可以在没有任何图像的帮助下通过人类最后考试。Grok 5甚至快要拿满分了。所以他说未来的教育一定是人机协作，每个孩子都会有一个像爱因斯坦一样聪明的 AI 导师。那时候你解题再快也没有用，未来高薪的工作一定是属于那些会问问题、会用 AI 的人。说到这儿，我有个问题，他为什么觉得未来真正能够拥有 AGI 的就只有3个玩家？他在聊这个的时候只点了3个名字，就是 XAI、谷歌还有 China Inc。他直接把中国国家队和其他2个巨头放在了同一个级别，他根本就没有提 Meta、亚马逊。对 OpenAI 他也觉得只是微软的一个附庸，根本就排不上号。看来他真的是只认可那些有超强算力、海量数据和国家力量背书的玩家。确实是这样，他说的很明白，只有能够集中力量搞算力基建、电力和人才的国家，或者是能够集结全球最强算力的组织，才有资格做 AGI 的庄家。其他的那些公司最后都只能做算力用户。下面我们来进入今天的最后一个部分，就是结语。在这场对话的结尾， Grok 也加入了讨论，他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安慰那些对未来充满焦虑的人呢？在最后 Grok 其实用了一种很诗意的语言去安抚人类的这种不安。然后马斯克虽然列举了很多风险，比如说债务的危机、 AI 可能会失控等等，但是他其实一直都是一个致命的乐观主义者。他甚至还创造了一个词叫 monetize hope， 就是把希望变现。致命的乐观主义，这个说法还挺有意思的。是啊，那他的建议就是我们要在这接下来的2000天里面好好的利用 AI 来拓展自己的认知，然后也要抓住中国的这个基建的红利，去找到属于自己的新的生态位。他说我们真正能够用来转型的时间可能就只有3到7年。 OK， 那我们今天其实围绕着马斯克的这10大真相聊了很多关于 AI、 机器人、能源还有教育和中国的这个新的机会。确实让人有一种坐过山车的感觉，就是未来真的来的比我们想象的要快。没错，
这期播客就到这里啦，然后感谢大家的收听，咱们下期再见吧，拜拜，拜拜。